好听吗？好听。有没有睡着啊？没有。很像逼你们去那个文化中心听音乐会的感觉。好汉洋河一样是阿美族很传统的那种吟唱的方式。刚刚那首曲子不是传统歌，是我自己创作的，然后它不断反复会给人家一种很奇妙的那种韵味，然后跟那种卡门的节奏有点很像，我就把它放在一起了。不知道能不能当做电影配乐？赛德克巴朗撒，噔噔噔撒，这样会不会太奇怪了？我讲话不要掌声了，我希望我唱完歌有掌声就好。讲话有掌声感觉好奇怪啊。好，哎呦，很不习惯的。我相信比较认识我的朋友应该也不太习惯我这样的表演哦。还好，会不会下次我来的时候你们都穿西装了，只是穿洋装然后来听我的表演这样？我们暂时离开这样的气氛好了，暂时。我想要唱一首我觉得很好玩的一首歌这样。然后其实是在一次表演的时候自己乱承诺给听众朋友的，然后唱这首歌是中文的，你们应该听得懂吧？但我歌词不是背得很熟，因为很快这首歌叫《舞娘》。哎，这样你们就有精神了。怎么会这样？然后有改编有气质的版本哦，试试看好不好？听听看，还是蔡依林的《舞娘》。模糊了年岁，无聊的喜悦没人敢揭穿。